Hello，大家好，我是宁官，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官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好，创下刚看到拜习昨天晚上突然通话，而且拜登强调要维持台海和平稳定。习近平正在拉马英九当道具，想要给赖清德在520里面做一些压力，结果呢，拜登就出手了。昨天晚上在美国的时间上午。直接跟习近平通了话，就是意思就是说，老习啊，不要搞这么多花样，我们直接来谈一谈就好。然后根据美国白宫出来讲了，拜登告诉习近平重申了三个最主要的立场：第一个立场，维持台海的和平稳定；第二个，保持南海的法治；第三个，不管是台海、南海什么海，自由航行至关紧要。而且在这场通话之前呢，美国其实做好了完整的铺陈，他的资深官员在他们要通话之前已经做背景说明，告诉国际媒体是说，这场通话拜登将要重申美国的一个中国政策，强调台海和平稳定不要片面改变现状的重要性，尤其是台湾五月将有新总统的就职典礼。白话文的意思就是拜登这通电话就是要告诉习近平说，美国认定的现状就是中华民国台湾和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这个叫做美国现在的一中政策。然后习近平，你不要在520之前搞东搞西。然后之后呢，白宫的新闻稿还是不断的强调，整个会对话的核心重点就是台海和平稳定至关紧要。那中国内部呢，也会对他们内部说明这件事情。而新华社呢，虽然号称全文，但是掐头去尾，就是刚刚讲的那三个东西呢，台海和平稳定、南海的法治秩序还有自由航行，通通没有提，而是重申说，哎，整个习近平又说的是告诉拜登说，台独问题、台湾问题是中美关系第一条完全不可逾越的红线，对于台独的势力还有外部的支持，习近平是告诉拜登说，我们不会听之任之，你不要再这样子搞多少。然后但是习近平也跟拜登强调是说，中美关系的第一个扣子要就一定要把它扣紧，双方要交流要交谈，不要互不往来，重申了三个原则。习近平的三个原则，第一个叫做以和为贵，就是中美之间我们要坚持不冲突，我们不要对抗。第二个呢，叫做以稳为重，大家不要再折腾了，不要再挑衅了，不要再制造新的压力。然后第三个，以信为本，用行动来展现我们所讲的一切。但是呢，美国官员呢特别说明是说，拜登呢是去打电话，这个以信为本的意思是展现在去年十一月旧金山峰会的时候，当时拜登和美国的认知是美中之间会维持沟通管道的畅通，管理竞争，预防冲突，没有答应你所谓的什么三条红线，第一条红线三个什么立场，通通都没有。然后呢，美国呢确确实实，所以拜登也告诉习近平说，我并没有打算要跟中国进行完全的脱钩，也没有打算去遏制中国的发展，但是要照世界应有的规则而来。然后呢，也给了习近平一件比较让他安心的，就是耶伦和布林肯将会再去中国，马上就要出发。然后呢，这里面呢，新华社那边还讲说，习近平呢还跟拜登抱怨，美国针对中国的经贸科技的各种发展、各种的做法层出不穷，这个呢不是去风险的做法，是会升高风险。所以其实习近平在这透露了中国内部经济还有科技经贸被掐脖子，他倍感压力。但是在这种倍感压力之下呢，其实这个时候有一个人就是整个习近平的舒压剂，就叫做马英九。那马英九呢现在在广州，在广州呢叫做一路走来始终哽咽，他去了孙中山的故居哽咽了，他去了黄花岗72烈士那边也哽咽了，但是呢他去了孙中山那边的时候呢，他还特别提到孙中山最后的遗言，叫做和平奋斗救中国。可是当时这句话，很多在历史上是说，其实这孙中山到底有没有讲不知道，是一个很特殊人讲的，那个人叫汪精卫，汪精卫就是不敢打仗，
王金辉就是说，我们只要稍微放低一点，所以马英九又说，而且孙中山死的时候，当时的中国只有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在二三十年后才成立，根本没有这个。然后马英九又讲说，孙中山最大的愿望就是一统中国，可是当年孙中山从来没讲错的话。孙中山当年讲的遗嘱，马英九常常背的是什么？团结世界对我平等友好的民族共同奋斗。所以马英九没有去讲美国现在对我们很好，日本对我们很好，菲律宾对我们很好，加拿大对我们很好，马英九都没去团结，他去团结天天欺压我们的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个东西反而就变得很讽刺。然后他又去了黄花岗七十二烈士，又哽咽了。可是黄花岗那七十二烈士是反独裁，反专大，所以抛头颅洒热血。所以其实很多人会觉得说，真正该哽咽的是孙中山和那七十二个烈士，你们的这个后代怎么长得是这个样子。然后马英九呢，不是他的马办又出来讲说，台湾和中国方面是特殊的关系，抗中保台是不对的，是不好的。先前又讲说台湾和中国是一国，结果呢 Now News 直接做了一个直接的即时民调，这个民调里面很有意思，79.4%反对马英九的看法，认为台湾中华民国台湾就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后面的一个更有意思，20.4%是认为的是台湾和大陆都是一国，但是是属于中华民国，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所以其实所有的状况里面，就发现马英九现在在大陆那边，其实呢越来越不受到任何的信赖，而重要性越来越少，而且中国呢也没给他好面子啊！你既然是去了，4月1号愚人节那天是没有什么飞机攻击来骚扰，可是4月2号，当你马英九正式踏到大陆开始启动行程的时候，称赞大疆、称赞比亚迪的时候，30架军机、9艘军舰，其中有20几架又越过台海中线，继续骚扰台湾。Hello， 大家好，我是宁官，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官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好，那明姐，事实上哦，确实哦，共军骚扰台湾的同时，拜习今天通话，主要聚焦了4个重点。那一个是台海跟南海的军事压力，还有一个部分是俄乌的这一个战争，另外一个部分是两边攻防的科技大战。对，我们先来看哈，那昨天其实在拜习通话前啊，那共机才一口气又派了30架的军机、9艘的军舰，那进入到台海，那甚至跨越台海中线哦，北中南都有哦。那这个时间点非常的敏感，因为昨天中午他开始发动这一场所谓联合战备警巡，用基建来逼迫台湾，随后你看这个拜习就通话。那习近平还跟拜习讲到说美中关系要以稳为重，那不会挑事，不会越界，看得出来完全是说一套做一套马上对台湾就用这种威胁逼迫的动作在进行。第二个，这个时间点的巧妙是在于说，这个马英九也刚好在中国访问啊，那我们可以看老共继续做这个动作，其实简单来讲就是视马英九为于无物了为什么？其实如果要做点面子给他至少他访问中国这几天基建不要有这么明显的这个挑衅动作，还算留点面子给他。但是他正在中国，那不断的讲说他可以这一个寻求两岸的和平，那表示这些都是废话北京完全不听在耳里那只是把它当成是统战的样板。所以他纵然就算在这个中国访问表面上说是在谋求两岸的这个和平那实际上你看解放军对台的威胁完全没有放松，甚至变本加厉。好，同时昨天三十架基建的另外一个时间点敏感性我们要谈的是，昨天非常恰巧的是，新任总统赖清德跟副总统萧美琴昨天联觉到这一个国军重要的指挥中心，也就是国军的这个军令大脑横山指挥所。那我们看到这个总统府公布的这个照片那当然看到赖清德总统在听军方的简报，那中间包含像国防部长邱国正参谋总长梅家树都在场那当然在这之前先听了一场这个国防的这一个工作简报主要目的当然是希望说520在军令系统，因为总统也是身兼三军统帅那能够无缝接轨。不过我们来看这一张照片他只有看到这个赖清德总统坐在这里前方他在看什么就我的判断因为我们过去其实早期的时候国防部曾经让少数的这个比较资深军事记者到里面去
恒山紫微所去了解啊，它的一个运作状况。我们不能多说，因为它毕竟是高机敏度的一个场合。不过它在往前看的啊，如果我的判断没有错，应该是在看前方有一座哦，这个大概有两层楼高的大型的电视墙哦，那这一个电视墙上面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讲哦，其实国安部公布给大家看的这个航路图，这是简易版哦。真正你在恒山指挥所现场看，其实是非常的详尽，哪些共机的机型，它的航路从哪个机场起飞哦，现在在哪个位置点，那国军的因应处置哦，其实都在一个动态的一个大型的这个投影屏幕上面哦。那这一个其实是实际的场合，可能是好几层楼高。因为我们知道恒山指挥所其实是把这个整个山挖空、哦嗯、那赖清德首度、哦、以准总统身份到这个地方跟萧美琴副总统、哦、当然先去了解、哦、未来这一个重要的国军指挥中枢、哦、因为真的有临时危机状况的时候，当然这一个总统副总统、哦、可能要进动、哦、那跟这一个国军的这些将领一样。那不过就恒指所其实过去我们看到、哦、它的这一个防护能力其实非常强，都不要讲说这一般的抗炸，基本上防核子的攻击哦，这些都没有问题哦。那内部其实里面也有这个政府元首的这个主要他们的这个住宿区哦，专用区。那不过早期的设计是这样子，其实后来蔡英文政府上任之后，我的了解附近在同样的哦这个位置，我们都不能多说、哦、也打造了一座叫国家政军指挥中心。那个政军指挥中心它有重新整建过哦、嗯、那这个整建过之后，其实内部是比较舒适，那同时也有哦元首进驻的地方。换句话说、哦、真的如果、哦、面临这一个暂时的危机的情况之下，其实总统进驻到这个地方是绝对安全，那同时它有不同的地方哦。那另外那副总统萧美琴到这个地方，当然也是有助于他了解。不过以副总统的身份，过去我们长期观察哦，政军如果真的要兵推的时候，其实基本上副总统是不会到这里哦，他会疏散到另外的指挥所，位置我们也不能多透露，而且不会是只有一个、哦、非常多的地点哦，正副元首是绝对要分开。那这个地方其实接下来还有就是说，这个国军也要进行汉光四十号的这一个演习哦。那今年传出说有8天7夜之久，时间非常的长哦。那过去来讲是5天4夜。那我们过去了解，就是军方当然这是年度的重要的一个演习哦。那它算是一个利用美国其实早年出售给台湾一套叫 JETOS 哦，它的一个联合的电脑兵棋推演系统。那在恒山指挥所里面会有陆海空的三军这些防卫军在这里进行各种状况的模拟哦。其实最差的状况，过去我印象中甚至有国防部长、哦、被这一个击杀，马上要有指挥链要人替代上来，同时还有另外一支叫攻击军，就是在大直国防部旁边，还有一个叫武义馆、哦、那它严密的程度，其实所有的这一个层层分区、哦、那因为过去攻防之间其实都是国军的这个军官在扮演、哦、也曾经担心说有没有可能泄露模拟的状况给对方，所以都还有宪兵去站岗、哦嗯、那他每次5天4夜推完下来，其实非常的劳累、哦、一有状况也有可能整天一天一夜都不睡觉，所以在现在今年扩充到8天7夜，当然因为非常多的灰色行动这些入侵的剧本、哦、有新的模拟，但主要的目的都在找出、哦、防范因应之道。那今年比较特别，其实也不是特别，过去来讲美国其实也常年都有派驻这个观察团，那直接会到这个里头去这个观演、哦、就是说台湾在攻防之间、哦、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缺失，那美方能够提供什么样的协助。所以昨天这个事件时间点非常的敏感，一则马英九在大陆，二则这个新任总统赖清德进入恒山指挥所，三则这个拜习哦，那突然通话。我认为哦，拜登在这个时间跟习近平通话，事隔5个月之后，当然同样的，他也是可能印太司令先前有提醒说，5月20日之前有没有可能共军对台做大动作哦？那拜登这个动作，我认为也不是在跟北京或习近平示好，而是哦在做一个预防性的外交，就口头上其实也是在告诉习近平说，这一个接下来520之前整个台海情势、哦、美方绝对会严密关注，那也同样透过希望直接、哦、元首对话的方式，希望共军不要在这个时间点去挑事、哦、那对台有安全上面的威胁。那美国对台安全政策、哦、当然也不会因为这样拜习通话就改变、哦嗯、我们看到一路我观察长期下来，美国对台安全政策其实很简单的一个原则叫做军力平衡原则，也就是说中国的军事威胁对台靠近一步，美国对台的军事协助就升一级、哦、那所以不管共机共建持续往台湾进逼，你看美国的绿扁帽部队直接来台协训之外，现在传出说今年甚至可能直接参与国军的汉光演习，其实这已经是双方联合军演的一个小的一个基础跟雏形、哦、那另外我们看到连
海军司令啊，这个直接到夏威夷去啊，这个参加美国太平洋舰队司令的交接典礼啊，都公开。这个其实也不是第一次，因为前几年我印象中上一任的太平洋舰队司令交接的时候，那时候当时应该是海军司令是黄曙光也有去啊。那过去这本来都是私底下的秘密行程啊。那过去早年海军、空军都有陆战队的司令到夏威夷，其实都有很多类似行程，那美方是都不愿公开，现在直接公开，就是说今天你中国威逼台湾，那我跟台湾的关系就会更好。那这样的一路从武器装备的提供，从军售军援到现在军事融资，那军事交流的不断的提升，都可以看得出来这样的方向。除此之外，当然不是只有跟美台之间的关系，刚刚一开始谈到说美日菲四月上旬将要举行这个峰会，那本来传出哦说接下来这个峰会完成之后，三国准备在南海进行联合军演，结果现在没想到动作更快。那在这个月就会展开一项美日菲，同时加上英国跟澳洲，总共五国要在南海进行一项联合反潜操演。这都可以看得出来，整个印太北约的雏形已经越来越清楚。那北面本来美日韩三国的这一个紧密的合作关系，去年也开始升级哦。那这两天美日韩直接也在这一个日本海这里演练，那派遣 B-52 战略轰炸机其实是可以携带核武的哦，那参与这个联合军演。同样北面在威责这个北韩，那当然西面也在吓阻中国。那整个印太北约雏形慢慢出现之后，接下来安保条约的这个更新哦，外界也是深受瞩目哦。那日本相关的配套已经一步一步出来，他自己自我防卫新设，他公布说有16个这个特殊设施，包含机场跟港口都要整个扩建，那未来提供给日本的自卫队或者日本的海保进驻。同时他也成立一个第三支联队的水陆机动团，兵力可以到3300人。那如果配合美军的滨海作战团直接驻守在冲绳3000人来讲哦，这未来整个触手西南诸岛加上反舰飞弹的部署哦，会越来越强。那对于共军整个企图利用宫古海峡出海哦，要威胁台湾，当然也会有越来越大的这一个吓阻效果。那另外还有包含像美国前国务卿蓬皮奥，那最近在哈德逊研究所提出一个新的协助台湾防卫的概念，他说应该美国在短时间之内要组成一支叫对冲部队哦，那这也是新的概念。那讲到说美国不要再花太多时间去造军舰、去造轰炸机、新型的战机，然后整合之后再来这个对中国产生威胁的吓阻的效果。他认为一年之内应该要透过各种无人机舰系统的组件，甚至提供更好的这个软体系统给台湾哦，那这样的一个方式就能在短期内提升台湾的防卫能力。Hello， 大家好，我是宁官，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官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赖老师怎么观察哦？固然哦，拜习两人事实上在台海的议题上面针锋相对。那另外一个部分，在科技战争的议题哦，美国方面对于中国的封杀，事实上是越杀越大。其实就是说在这个时候出现这样一个电话会议，大家都会在想问说，到底这个电话会议为什么在这个时候会跑出来？因为刚好就是罗森伯格美国在协会理事主席这几天也在台湾嘛，那当然他也碰到今天这个大家摇得很厉害的那种大惊吓，那但另外一方面就是说，实际在这次的这个我们看到包括中国包括美国各自发表他们的这个新闻对外的通报，可以看到他们重点非常不一样。中国宣称拜登啊，他是这个有讲到说他不支持台湾独立，但是在这个白宫他的新闻通报里面并没有完全提到这个字，而且在白宫里面是提到说拜登总统他强调这个台海的和平稳定，可是在中国所发布的这个通报里面他说拜登总统有讲的他就没有包括在这个部分。所以很明显的就是说这也是一个各说各话，各自把他们自己认为重要部分把它拿出来讲的这样的另外表现。但回过头来就是说有关于这个时间点，那有人在讲说是不是拜登想要先跟这个习近平说或者是习近平想要跟拜登说，因为有人说拜登想要跟习近平讲是因为之后包括说耶伦啊他财政部长以及这个那个布林肯国务卿都要访问中国。但问题是说啊，实际上这比较会是像这个中国他的做法，因为中国他在跟外面在讲的时候，他都希望先透过这个领袖之间设定一个基本的主要的原则和框架，然后后面再来就是之下的包括外交部长或者是说相关的这个商务部长等等，他们来根据这个框架来进行协商。
那美国相对来讲比较不会是所谓先设定框架，然后再叫下面去协商，而是说在这个先由他的下面的这些部会的首长啊，他们开过会议之后，然后在最上面的总统这个地方再把这个会进行总结，然后进行这个我们讲说结果收割了。那所以说目前看起来感觉比较像是习近平他要的，好，习近平他要的。那特别我们可以看到习近平从实际上从去年的旧金山的会议和拜登他的一个这个我们讲乌塞的，他们讲乌塞的那个的会议，然后到了现在，习近平实际上他在这个国际的场合，他希望包括美国在内CEO 他要 对中国要有更多投资，那实际上每一次的尝试都是失败的。好，日前不是才有一个这个另外一个有关于在中国的的那个峰会，结果也一样啊，就是包括美国过来的很多 CEO 他们听完之后虽然说被习近平强留啊，那但是还是把他听完之后，但是纷纷段发表，就是觉得说他们不觉得习近平他有说什么话，好，他不认为习近平有想要去尝试解决这个问题，所以现在看起来好像是习近平对中国的经济的这个部分他感到非常的慌乱，然后觉得需要先跟拜登要去跟他讲一下。那所以说在这次里面他就特别提到有关科技，他希望，而且这次讲话很强硬，希望拜登不要再对中国啊，美国在对中国进行科技上面的一个封锁，好，所以小院高墙的一个策略。那从这个地方来看的话，刚好就是说这次电话会议结束之后啊，我们也看到葛莱仪他在他推特上面提到说，习近平这次有提出三个新的原则，三个新的，这是他们讲说 overarching principle 哈，那第一个就是说绝对不要，绝对要和平，第二个绝对不要冲突，第三个呢就是啊要那个说那个要把这个话要以实际行动把它给做出来。那这个东西当然根据葛莱仪他的研究，他认为这是过去完全没有看到的新东西出来，那这也看起来比较是符合习近平的作风，就是说他希望透过领导者的峰会先把一个新的框架设定下来，然后再让再为后面的后续就是部会首长他们之间的个会议啊来设定在那个准则。那比较有趣就是说这次习近平他既然这么重视科技哈，那刚好现在有关于电动车的问题也是在美国国内吵的这个一塌糊涂，加上之前的抖音，抖音最有趣就是说连这个美国拜登总统他也在抖音设账户，然后川普他也讲说这抖音不能够禁啊，要不然美国年轻人受不了啊，结果呢这个共和党他的这个支配的众议院啊共和党为多数，还是照样以非常大悬殊的比例给他通过。那回过头来现在讲到有关于这电动车的问题，最有趣就是说为什么现在有关电动车会有这么多的一个争论，美国想要把它禁止或提高非常高的关税，因为并不是美国他好像担心中国电动车会把美国打垮，当然这个是 有某种考虑，特别像这个马斯克，因为他的特斯拉在中国被打得一塌糊涂嘛，那现在你还要到美国这个地方要打我的那个老本家，我怎么可能受得了。但是美国他在看这个问题最根本的是说电动车对他们来讲就像那个行动电脑行动侦测器，换句话说啊，如果说中国他把这电动车在那个进到美国这边来，那换句话说美国个人很多资料就直接就传到中国那边去了，那么他而且不仅是个人的这个一些资料，甚至行动上面美国很多行动上面资讯都会在中国的手里，所以对美国来讲当然是从国家安全的这考虑来说他不能够接受，也觉得会对这个议题里面他采取比较强悍的措施来阻止啊这个中国电动车直接进到美国市场。Hello， 大家好，我是宁观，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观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好，那彭孝大哥怎么观察拜习通话的同时刚好昨天事实上蛮久仍然在这一个进行中国大陆的访问行程，那紧接着事实上呢这个赖清德跟萧美琴视察了横山指挥所。是的，这个今天我们大家经历一个大地震，我坦白讲真正的大地震是如果美国跟中国对撞的话，那个地震那真是世界级的当然这个震央在哪里，震央就在台湾所以说我们看最近的不管是台海或南海双方都在剑拔弩张之中那么以我们台海这边来讲，本来我们四月二号开始要在金门的这个周遭进行实弹射击，
这样的实弹射击过去也都有过，当然这一次的这个时机非常的敏感。以前我在国防部的时候，我们每隔一段时间就要到金门去体验一下什么叫炮击，就是说它有一个掩体啊，我们这些国防部的这个参谋进到那个掩体里面，然后从金门的另外一个方向直接发炮射击，打到那个掩体上面去，让我们在里面可以感受到炮击的这种状况是什么，味道是什么。当然这个不但说金门过去这样子，从胡琏时代开始，金门所有的工事建完以后都要从另外一个地方直接炮击去验证它到底能不能够经得住这样的这个攻击。同样也是就像我们这一次的大地震一样，等于是对全台湾基础建设的一个最好的验证。不过呢还好，不管怎么样，这个美国跟中国之间他们怎么去谈，怎么去这个桥，怎么去沟通啊，刚才创下也讲了啊，但是呢最重要的是我们处于这个台风眼或地震中心当中，我们要如何屹立不摇。哎，我跟各位讲一下，这就是昨天啊赖清德萧美琴去的地方。因为我在民国65年军校毕业的时候，我跟邱国正是同一期的，那么我毕业以后就派在那松山机场后面的那个叫上塔悠，我们的任务是什么？反空降反机降。然后因为任务这个一个营在那里不需要这么多，所以把我那个连呢派到了七海，这个七海指挥部那边做什么？做一些的这个攻势啊。那么我们是步兵连了，很少说步兵连去做这种，一般是工兵。但是呢因为那个兵力调度的问题，所以要做很多安全检查啊。然后我们还，我跟连长还要去七海指挥部啊听训啊，不是简介是听训啊，要求很严格。这一张图是什么？这个红色的是地道啊，就是地下工事。当然它不是这样子这样子，而是说它是采这样的方式，这一条中间的至少可以开两辆车错车没问题。除了这以外啊，这边叫海军战情中心，以前蒋经国的七海他的这个住宅就在这后面啊，老蒋住在山的这一边，两人之间有隧道可以通。那么这里面除了这个隧道以外，另外我们看到啊，这横山指挥所事实上主要是军方在使用。真正作战的时候，总统啊，这个主要的那个，另外我们后来又成立一个圆山指挥所。震惊兵推什么是圆山指挥所？那么我们再从这个山沿着高速公路一路过来啊，这里是这个淡水河啊，然后这边的高速公路一路过来，再过来一点是哪里啊？就 AIT 的所在。所以这里面的位置也展现了台美之间这种关系的奥妙。至于说我们这个这整个防疫中心有没有跟 AIT 的联络啊，当然这是一个我也不知道啊，但是大家可以去想 AIT 施工这个连工人都从美国来的啊，而且呢是全世界最大的一个驻外使馆，然后它的上下好几层，有些地方连这个AIT 的处长都不能去的啊。那么他那边有最完善的通讯设施啊，所以说有任何状况啊，那边就可以啊。所以 AIT 那边是不是也有一个战情中心啊，跟我们连线啊？大家可以去思考一下，这很有意思的事情。所以为什么说这些地方可以这样列出来？这个照片我在网络上找了半天找到的啊，因为我也不能多说，多说的话涉及到泄密啊。但是为什么能够这样？就是
我们的真正的那个啊固若磐石的是让老共看得到打不到，最重要在这里，因为他整个是防连防核生化，不要说一般的炸弹，你就是核子弹打过去，它里面的那个铁门啊好几道啊都能够挡得住，包括生物战在内，所以说这个就是它的这个非常这个强固的地方，这一些就告诉我们说我们是有准备的，而且从这边再过来，沿着高速公路再过来以后到哪里，到雪山隧道，所以现在有一个传闻说雪山隧道可能是另外一个指挥中心啊，所以这个大家都知道总统跟副总统是要分开的，所以一到有状况的时候，总统也基本上应该在圆山指挥所，副总统疏散到哪去，那就更大的一个这个国防机密啊。我们七十几年来不断的强化，不断的强化现在的这个横山指挥所，那更精进了。包括什么？如果说一旦啊，这个中共这个用假讯息来说啊，譬如说总统投降了或什么，那么他那边有一套就是可以做录影录音对外播放的系统，来防止认知战。所以这一些就代表说，为什么这个赖清德在就任之前要去听简报，要去做了解，原因就在这里。而且这个这个副总统也要去了解，但是未来他们的行动会是分开的。Hello， 大家好，我是宁官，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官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好，明姐，刚刚看到的是印太沙皇 Campbell， 事实上也强调美日非联合合作抗中的同时，也捍卫台海和平。对，为了台海和平，我们观察这一个美国从过去双边到现在多边各种组织架构全面在把它一步一步的建构起来那在打造一个这个印太北约的形态，其实最后的中间核心就是台海的和平跟安全。那我们先谈美日即将在4月10号要召开这个元首高峰会。那现在日本媒体提前曝光，可能包含这个日本首相岸田跟美国总统拜登那会后可能的这个联合声明内容，而且这是多家日本媒体，我们看到这应该是官方统一释放出来的，包含像读卖、包含产经都有报道，中间提到说美日之间除了安保可能会修订强化这个军事上面的合作，那像是先前陆续曝光的在驻日美军司令可能提升到上将的位阶，四星上将另外像是譬如说驻日美军的兵力可能调整，或者是说美国可能会增派联合特遣队等等。除此之外现在最新看到的一个讯息是说美日将会筹组联合作战司令部那这就往前跨了非常大的一步因为这就如同过去预测说这就是在为未来美日联军在做准备那除此还有包含像这个军事不管是联合军演、联合作战，它在国防产业上面现在也要进一步强化合作。那现在也传出说要成立一个叫防卫产业这一个政策协调会。那也就是说，未来美国跟日本在军工各方面的这些国防生产会加大合作，提升这一个层级。那现在先前也传出说，似乎美国已经有意准备要让这个美国的军舰在日本维修。那现在进一步证实说，未来包含像日本的这个民间的三菱重工等等，可能会拿下相关的合约可以负责为美军驻守在日本的第七舰队，那可能有20几艘这个水面舰，中间可能不包含航母跟这一个核动力潜舰，因为这个核反应炉的技术基本上还是非常的机密那它还是必须回去美国整修之外，其他包括像伯克级或者提康德卢加级驱逐舰、巡洋舰这等等，都会未来直接交付给这个日本来进行后勤的维修，那这就大幅缩短过去驻日美军的这一个船舰必须要返回至少譬如说夏威夷或者是美国自己西岸来进行维修这个来回的往返时间，那这等于形同进一步提升在台海的这个应变能力那研发的联合这一个国防工业合作的部分还包含像研发跟生产，包含弹药跟甚至军机军舰那这个部分我们过去观察
美日当然联合研发弹药也是有潜力，包含像现在最新的标准三型哦，这一个可以进行中程反导的哦建设型的这一个飞弹哦，其实就是美日共同研发，而且装备在双方的这个神盾级的伯克舰上面。那上面还有包含未来哦，那连高参数飞弹也可能进一步合作。那过去已经有基础了，其实从去年底到今年二月，陆续看到说美日其实已经先签了一些协议。包含像 AI 技术的这个联合开发哦，那还有另外，我们先前也带到说，它其实也双方也有签署一项啊，这无人中程僚机啊，共同来研发的这个协议，都在进行合作之中。所以美日这一次哦，这个联合的声明可能会确实哦，不止强化双方的这一个各方面，除了安保、国防、工业的合作，那进一步当然也是为了威责中国，那当然确保台海的安全。那除此哦，还有包含不止双边，我们看到接下来哦，美日非三国同样在隔一天呢、哦，也会有类似哦高峰会跟发表联合声明。现在哦，这个日本媒体也传出说，那不止哦，先前已经讲到说美日非三国，甚至会加上英国跟澳洲哦。那其实4月7号就即将在南海进行一项五国的联合反潜操演之外，现在美日非三国也要建立一项叫联合网络防护架构哦。那这属于这一个。网络攻击的部分也会进一步来探讨。那这个部分如果连菲律宾都加入哦，为什么菲律宾也会加入？因为菲律宾最近哦，其实在应对南海的这一个冲突的情况之下，其实最近菲律宾也不断的提醒说，不要掉落中国的宣传陷阱。因为菲律宾现在同样面临跟台湾哦一样。有类似中国、哦、用讯息战、哦、假新闻的方式从内部来炒作，那对于这一个反美、哦、那用转向亲中这样的一个声音不断的扩大、哦、所以这样的一个动作也无非是在对应中国的认知作战。那还有在4月8号，其实美菲要启动一项、哦、其实过去是属于年度的例行性的这个叫雷霆对抗的空中联合军演，不过这次比较特殊，是我们观察。还有提到说，这个美国哦，美国空军可能会从驻日美军的这个三泽基地，那派遣战机，还有从关岛基地安德森空军基地直接哦，那飞机会飞到一个。先前9个、基地，菲律宾提供给美军使用的，这叫巴萨空军基地、哦、那这个动作非常特殊，两个观察点。第一个，如果是从三泽基地派遣，我们知道驻日美军在这个地方，除了过去 F-16CD 的部署之外，其实美军也有 F-35A 哦，会经常在这里转场。那有没有可能这次派 F-35A， 甚至也是哦阿拉斯加来的 F-22 也是值得观察。除此之外，巴萨空军基地哦。算是美军出钱最新为菲律宾整修的基地，这个位在吕宋岛的这个基地哦，其实它的位置哦也非常的敏感，它离台湾其实也只有400公里之远哦。如果要跟这一个从冲绳到台湾600公里的距离来讲哦，这个巴萨空军基地其实离台海更近，所以在这个地方举行这一个所谓雷霆对抗的这个空中联合军演哦，那当然无非也是剑指中国近期不断的用基建在对台湾进行逼迫。那还有刚刚前面画面看到说这个。美国副国务卿坎贝尔，那直接谈到说，首次提到说，像这英澳美三国的这个 AUKUS 啊，这个军事的这个合作关系，那有助于台海稳定啊。那媒体都解读说，这是首次哦，把 AUKUS 跟台海做连结。所以，我们先前为什么不断的在观察说，美国在印太地区，你看从一开始哦，不只是像强化美日，一直到美韩、到美菲，甚至美澳双边的这些关系哦，各自在加强合作之后，那一层一层叠起来哦，第二个层次开始就是三边的关系。所以去年我们看到美日韩，那到今年。的美日菲，甚至过去英澳美哦，这些多边的这一些联盟关系各自再结合起来，就是这宛如哦印太北约的这个形态。那现在不止印太北约轮廓可能哦出现，那连北约哦，现在明天要庆祝它成立75周年哦。那这个北约的这个秘书长啊、哦，史托滕伯格其实也谈到说，那即将会跟呢、哦、亚太的国家，包含像这个日本、南韩哦、纽澳来进行这一个外长会议。那连这个北约哦驻美的这一个大使哦，都讲到说，这位叫史密斯，他都说未来哦，整个亚太地区。跟北约哦，其实如同在全球其实是同一个战场，那必须要携手来合作，共同对抗中俄的威胁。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整个外交上面的这种联合哦，不止亚太整个串起来，印太的北约其实跟。
北约直接连接起来，变成一个全球的一个集体对抗中俄的一个集团，这俨然也已经成型。那美军的部分呢，当然他自己加强他自己的军力发展，最近有非常多新的讯息出来，包含我们现在谈到说他的 F-22 逆中战机，那现在要砸大钱，可能花100亿台币要进行性能提升，除了加装这些所谓的这个逆中的四型油箱之外，它本来跟 F-35 唯一最大的缺点就是它航电系统没有内建的这个叫 IRST 红外线这个搜索的这个系统，那对于这个征收逆中战机比较相对不利，所以它现在也要外挂逆中的这样的一个IRST 的夹舱。那更重要的是，它本来就是要接应下一代第六代美国的 NGAD 战机那做相关的这个衔接的准备。那过去来讲这核武已经算是最贵了，像现在美军最新研发的叫做哨兵这个洲际弹道飞弹，它未来要取代义勇兵三型那义勇兵三型算是比较老旧，那哨兵现在传出目前来讲一枚要高达$1.62亿，也就将近50亿台币所以你看得出来这些飞弹未来不管它性能多强，摧毁的能力多大其实都必须靠这个背后的重要的财力来支撑。Hello， 大家好，我是宁官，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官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好，那坤宇，事实上拜习通话聚焦台海跟南海的同时蓬佩奥也有一个投书的战略，这里头是希望美国可以强化整个庞大的无人机跟无人艇队那这个相关的部队这样的这一个战略可以吓阻中国侵犯台湾。这个蓬佩奥他是在前几天在国会山庄报好，那么他跟那个哈德逊研究所他的研究员那么一起发表了一个联名投书，那个文章的名称叫做可能有助美军捍卫台湾的新战略概念。好，我们现在讲这个国会山庄报他国会山庄报是一个这个平常大众非常小众平常大众不知道，但是在国会山庄国会议员国会助理美国官员都几乎会看的一个东西，它很像那个中国的那个参考消息就是在一个小圈子里面它是非常重要的一份文章。第二个哈德逊研究所了这位研究员我们没有不熟但是呢哈德逊研究所有另外一个人大家可能都听过叫余茂春所以他们的这个研究范围大概是这个样子。所以他就访宾友去联合发表了这一篇文章。那么这一篇文章的概念这个很简单他就说他其实是针对谁呢，针对了美国2024年的国防预算而来的。他一开始就开宗明义就讲说我们弄了$8500亿的这个国防预算，但是都用在哪边呢，用在研发或是制造潜舰、逆中轰炸机、长城飞弹甚至或发展很多高档的新战机。但是这些东西它由于它的制造成本越来越高，已经高到超乎想象的地步。也就是说我们讲一个概念好了，它叫做不可消耗因为它太贵它经不起损失第二个它的人员维持费用，你要操作这么高档的高科技的东西，你的人员必须是知识水准操作能力跟忠诚度各方面都是顶尖的人物经过层层考核层层训练然后出来的人物。那么这样子的人物你能给他那个韭菜的薪水吗？你不可能嘛。所以你养人的费用也很高，所以你要为了保护这个高级的人员，你就要花更多的钱在他身上。所以人员的费用再加上他建制的成本，他已经高到说他开始排挤掉其他所有的美军的大量的这个一般的人员或这些东西。然后呢为了要在因为保护这些机密，所以这些装备高档的装备他不敢放到国外去，比如说他会不会放去台湾呢，他不会嘛。所以他不敢放到别的地方去，所以他变成我要对付中国作战的时候我就要远距作战那为了远距作战像 F-22 那他的这个飞行的
距离呢是不够的，所以它必须经过多次的空中加油才能够到达这个西太平洋来作战啊。这个第一个耗时，第二个，然后它的过程是很繁复，而且在战时它其实是很危险的。好，那么所以它就要为了什么？为了要增加它的航程，要牺牲这个牺牲那个，然后去搞很多的东西。所以他建议是说，那如果你换一个战略观念，那我在对付中国的时候呢，那我不见得是要用最高级的武器去对应它，因为中国人就是很多中阶或低阶的武器，他在近岸的时候他消耗你，那你要去应对他这种机海战术、人海战术啊这些东西，那你用应付他的东西，那你要采取什么战略？他提出一个名词叫 Hedge Force 啊 ，Hedge 这个概念，它的原文那个做财经的可能比较清楚，它那个就是什么对冲避险基金、避险对冲啦、啊，但是它在更原始在军事上面，它其实是树篱，最原始的叫篱笆啊，就是灌木丛。那灌木丛这个概念在美军中间是有意义的，为什么？诺曼底登陆的时候，登陆之后，美军受阻，前进受阻最大的地方就是灌木丛。好，那个满地的灌木丛，战车开不过去，然后那个人脚一过去，德军机枪就在对面顶着他，然后就把他通通打烂。所以他建议是说，我们要建立大量的无人机、无人舰，甚至是地面的 UGV， 叫做就无人的机枪或是机炮这些载具，那我去消耗老共的所有的装备，他就是打不退阵战争。好，我以一颗，比如说乌克兰，好，乌克兰的那个无人艇一条造价$25万，中共的054D大概一条要$5亿，所以我弄10条，我才$2500万，我再加上飞弹，我才$250万，我再加上飞弹，我花个$1000万，好，无人机或什么东西，我去弄掉一条054D，对不起，我赚，而且很赚。好，那所以用这种概念，那我建立了一个部队，然后等到他们真的高档的东西过来的时候，我再用我们的高档飞机来击毁它，这样才是一个正确的战略。其实这就是再把不对称的战略重新再讲一遍而已。Hello， 大家好，我是宁观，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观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